王鯨魚。相同的地方啊，相同的地方，处事方式比较直吧，直接，很直接，这个是相同的地方。不同的地方是可能不会经常买宝马，买什么送人的。我没有去过香港，我还是特别想去多了解一下。印象里的香港应该就是很繁华，然后很多高楼。帅八个字，不怕后悔，不留遗憾。